不是王大爷啊，来呀、啊、来呀、啊，两个打我一个球，你懂不懂？屁，俺合体，没见过，有种呢，单挑就单挑，单挑，来，你过来，我出第二招的时候直接合他了，来呀、啊，我说单挑你听不懂啊，又合上了，又合上了是不？就有这个条件，祖传的咋了？你也合呀？你找一下，那我也会呀，我找一个去，小黑，小黑，你给我合一下子，你干啥？别碰，还拦着，啊？你那是合体吗？不讲武德你。谁不讲武德呀？小黑是我俩备用的，你就搁旁边直接抱着，你看我还不挺忙你呀、啊？那你俩不也没分开吗？啊！我从刚开始就说单挑，两个狗一个没听着啊！听啥听你？我错了，再说一遍，输了，再说一遍，服了行不？白费，白费。嗯，走，跟着，快过，走，好。哎，停！停啥呀，哥？停啥呀？大车忘了吗？你这个前爪怎么压的呀？啊，三儿，我前爪是轿车压的。啊、哦，对，事儿后边是半挂样是吧？啊、哦，是啊，哥，跟你换了一口吃的没换上，我落个残疾。